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悦耳频道，听一首老歌，讲一段故事，品百味人生。这首歌是无数80、90后的青春记忆。我们的爱是由谢优惠作词，飞儿乐团作曲并演唱，发行于2004年。这首歌是由乐队成员陈建宁和阿沁各自写出了两段不同的旋律，但两个人却怎么也发展不出完整的歌曲。后来乐队主唱菲尔对两段曲子进行了哼唱，竟巧妙地将两首歌曲合二为一。歌里唱到，我们的爱过了就不再回来，唱出了失散的爱情，似乎也注定了乐团重组的命运。如今的菲尔乐团再也没有菲尔了，我们也不再是曾经的我们了。以前的天真再也回不去了，当青春逝去的时候，很多东西都会面目全非。也许你会是我心中最大的遗憾，但我始终感谢你来过我的青春。我们的爱该如何去形容呢？我想大概是在光明的时刻彼此分享快乐，在至暗的时刻彼此鼓励加油，始终相信未来可期，永远向着光明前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首歌，欢迎点赞并关注我，我会为你分享更多老歌背后的故事。